娘娘，该喝药了。殿下亲自远赴天山，采到了百年难遇的雪莲，这药里加了雪莲汁，您喝了定能好起来的。是啊，娘娘，整个东宫谁不羡慕您？殿下对您真是情深意重，为了给您求药，冒着重雪翻越高山，听说路上还受了伤呢。慌什么？神丸已经油尽灯枯，撑不过今晚了，没人会发现我们换了药引。景琰，我还是怕，若让人知晓我们用有毒的灵芝花换走了雪莲，害死婉婉，我又有了你的骨肉，我们这么做是不是对不起婉婉？那只玉面白狐本该是你的猎物，是他沈婉婉不要脸，一箭射中，偷走了本该属于你的太子妃之位，也偷走了我对你的青睐。他不过是个卑劣的小偷，偷走了不属于他的一切。如今我只不过是替你物归原主罢了。原来那所谓的情深似海，只是一场为了折磨我而精心编织的骗局。原来我倾心相待的夫君，我心疼入骨的姐姐，早就暗中勾结，给我布下这等恶毒的必死之举。等那个贱人一死，我们就立刻商议大婚之事。都听殿下的，只要能陪在殿下身边，嫣儿什么都愿意。嫣儿，你说是热销时成亲好，还是再等1年风光大半？若有来生，我沈婉婉定要让你们这对狗男女血债血偿，不得好死！好痛，我的喉咙。这是我的手，没有血，没有伤。狩猎令牌，皇家秋猎。这不是冷宫，这里没有老鼠和蟑螂。这是我在镇国公府未出阁时的闺房。痛的，会痛的，这不是梦。老天有眼，竟然真的让我沈婉婉重活了一世。二小姐，您终于醒了。夫人方才还遣奴婢过来催您呢，让您早些起身，千万切莫耽误了今日最要紧的皇家秋猎大典。皇家秋猎？是啊，二小姐，皇上早下了圣旨，今日谁能猎得那只玉面白狐，便可册封为东宫正妃。太子妃，玉面白狐，原来如此。我竟然真的回到了改变我一生悲剧的这一天。上一世的今天，我也是站在这里，满心欢喜地等着太子萧景琰的到来。我天真的以为我和他能琴瑟和鸣，白头偕老。可谁能想到，那太子妃位是恐怖囚笼。萧景琰和沈玉嫣用慢性毒药日日夜夜折磨我，让我生不如死。这一世，我不稀罕东宫荣光，我要看着这对渣男贱女爬上最高处，再亲手将他们推入深渊。婉婉，我的好女儿，收拾妥当了吗？母亲，您来了。婉婉，今日秋猎非同小可，谁能猎下白狐，谁便是未来太子妃。你的剑术无人能及，定要把握良机，为家族和你自己挣一个锦绣前程。母亲放心，女儿心中自有分寸，今日定不会让母亲失望。好孩子，清河，快替二小姐更衣，别误了时辰。萧景琰、沈玉嫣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这属于你们的地狱大戏，马上就要开场了。
婉婉妹妹，今日这皇家猎场上可是真正的高手如群呢。你平日里素来标榜自己剑术极佳，今日可一定要好好表现，替咱们镇国公府长长脸呀。姐姐真是说笑了，妹妹这点微末道行，怎敢在各位身怀绝技的姐姐面前丢人现眼、登台献丑？今日这等出风头的天大好事，还是留给有福之人吧。吉时已到，皇家秋猎大典正式开始。凡寻得祥瑞玉面白狐者，即刻回营受封钦此。去抢吧，尽情的去抢吧，这通往无间地狱的烫金请帖，今日我便亲手恭恭敬敬的双手奉送给你们。这便是上一世我亲手猎下，以此换来太子妃之位的祥瑞白狐。以我的剑法，这一剑定能穿透虎眼，皮毛完好无损，太子妃之位便稳稳落入手中。你镇国公府的兵权已尽归孤手，留你何用？妹妹，你这太子妃之位，终究还是我的了。不，我不要这满是算计的太子妃之位，更不要重蹈覆辙。上一世下毒害我之恨，我永世不忘。这一世，我便将这烫手的山芋亲手送给他。沈玉烟果然跟来了，想捡漏是吧？那就成全你呀！白狐，让开！这是大小姐专属的见闻，启禀陛下皇后娘娘，镇国公府嫡长女沈玉烟猎得祥瑞玉面白狐。奇怪，我今日怎么偏偏射偏了？好，极好，果然是镇国公府的小姐，骑射精通，分寸拿捏恰到好处，直射虎眼，连狐皮都未曾损伤半分，实在难得。肯定是沈婉婉射中的，满京城谁不知道她剑术远超她姐姐。唉，谁让人家投了个好胎呢？这下要一步登天，入主东宫了。明明是我射中的，为什么所有人都认定是沈婉婉？婉婉，过来。本宫知晓是你猎下白狐，无需谦虚。今日起，本宫便下旨昭告天下，册封镇国公嫡女沈婉婉为太子妃。回禀皇后娘娘，臣女不敢欺瞒娘娘，这只玉面白狐并非臣女所猎。你说什么？不是你？这白狐是臣女的嫡长姐沈玉烟亲手猎下，这功劳婉婉不敢贪，请皇后娘娘明鉴。这太子妃之位，该是臣女的长姐沈玉烟的，臣女绝不贪功。禀皇后娘娘，
白狐确实是臣女所猎，剑矢上还有臣女的名字为证，竟然是沈玉烟那个庶女。本宫处心积虑安排的局，居然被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庶女给搅和了。沈婉婉，怎么可能不是你射中的？你的剑术和骑射，满京城谁人不知？怎么会失手？沈婉婉，你到底在玩什么花招？太子殿下，你也不信是玉烟所猎吗？难道在殿下心里，玉烟就如此不堪？怎么会？姑只是一时惊喜，不敢置信罢了。燕儿的剑术真是大有长进。婉婉，你可是郑国公嫡女，骑射功夫在京中无人可比，你怎么会输给一个庶女？请皇后娘娘恕罪。今日臣女的马不知怎么回事，突然发了脾气，将臣女从马背上狠狠甩了下去。臣女的左肩受了重伤，实在使不上力，这才射偏了。长姐射术精湛，双箭齐发，婉婉输得心服口服。殿下，玉烟猎中白狐，您真的高兴吗？胡说，姑当然高兴。婉婉怎么会摔了？孙嬷嬷，快带婉婉去偏帐看看，有没有伤到筋骨。若是伤了你，你爹娘可要怪本宫没照顾好你了。娘娘，沈大小姐的左肩确实有一大块红肿擦伤，摔得不轻。难不成真是天意？郑国公府的兵权绝不能落入旁人之手。婉婉今日失手是因为受了伤，这比赛对她不公平，不如等婉婉伤好了再比试一次如何？这太不公平了吧！明明规矩就是谁猎到归谁。就是啊，沈婉婉受了伤是天意，愿赌服输才对，凭什么给她搞特殊？殿下，妹妹是郑国公府的嫡女，这太子妃之位本该就是她的，是不是我猎到的白狐有什么要紧的？最终太子妃不都还是婉婉的吗？别哭，姑不会让你受委屈。母后，这选妃的规矩是早定好的，满上京谁不知道？猎得白狐者，即为太子妃。如今玉烟凭一己之力猎得白狐，这太子妃之位，自然非她莫属。皇上金口玉言，定下的规矩岂能随意更改？儿臣恳请母后遵旨，成全儿臣与玉烟。儿臣心悦玉烟，此生非她不娶，愿以太子之尊娶她为东宫正妃，护她一世周全。妾身承蒙殿下厚爱，愿侍奉在殿下左右，无论顺境逆境，皆生死相依。婉婉，你与燕儿自幼青梅竹马，情分深厚，本宫都看在眼里。今日之事真是天意弄人，本宫知道你心里必定不好受，也明白你有多委屈。虽你未能夺得白狐，但本宫念及你与太子的情分，也念及郑国公府的功劳，有意封你为太子侧妃。你意下如何？婉婉，你要想清楚，正妃侧妃不过是做给外人看的虚名罢了。只要你肯嫁入东宫，本宫向你保证，日后坐在太子身边，执掌东宫凤印的正宫之位，一定是你。沈玉烟那个庶女不过是个过渡罢了。好一个过渡！上一世，你们母子也是这般算计，榨干了我郑国公府的最后一滴血。沈婉婉，别给脸不要脸！母后好心与你侧妃之位，虽说在民间侧妃不过是妾室，但你搞清楚，你嫁的是东宫太子，是未来的天子。皇家的妾也比那些普通人家的正妻尊贵100倍，这是多少人求之不得的福气，你该知足了。殿下，您别说了，妹妹该生气了。妹妹自幼在郑国公府金尊玉贵的养大，
是高高在上的嫡小姐，怎么会愿意屈尊做妾呢？要不，殿下，我还是把正妃之位让给妹妹吧。我只要能陪在殿下身边，名分什么的都不在乎的。傻瓜，傻瓜，说什么胡话？正妃之位是你凭本事得来的，是你应得的，何必要让？姑说过，会让你做东宫最尊贵的女人，就一定说到做到。封太子妃的旨意很快会传到镇国公府。走，姑带你去看看封妃用的仪仗，还有太子妃的嫁衣。都听殿下的。请娘娘收回旨意，臣女不能接受侧妃之位。臣女与沈玉嫣同出自镇国公府，沈家的女儿有自己的风骨，绝不可能同时嫁入东宫，更不可能屈尊做妾，污了我镇国公府的门楣，还请娘娘见谅。臣女绝不从命。不识抬举的东西，若是没你镇国公府的兵权支撑，本宫所有的谋划终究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婉婉，站住！婉婉，我知道母后只册封你为侧妃，你心中不忿，觉得受了委屈，可你该知足了。玉嫣心地善良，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刚才还在姑面前为你求情，她还说等她入主东宫后，可以让你持掌中馈，打理东宫大小事务。你也知道，玉嫣性子娇软，不像你这般果断强势，打理事务不如你周全。这对你来说已经是最好的安排了，你就别再不知好歹。让我一个堂堂镇国公嫡女去给你们当管家婆，萧景琰，你怕是疯了。太子殿下，您管这叫恩赐，真是令人作呕。沈婉婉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镇国公府虽强，可你别忘了，姑是太子，你能嫁入东宫，本就是天大的福气。太子殿下的福气，还是留给沈玉嫣吧。我镇国公府嫡女，还不至于卑贱到去争一个侧妃之位，更不至于去给人做管家婆。小姐，属下这就送您回府。小姐，那太子也太过分了，居然让您去给沈玉嫣打理钟会，还一副施舍的样子。还有沈小姐，明明是庶女，居然也敢在太子面前搬弄是非。她以为凭着太子之位，凭着一个侧妃的名头，就能拿捏我镇国公府，拿捏我沈婉婉，未免太天真了。沈玉嫣在她面前装柔弱卖可怜，无非就是想借着太子的势力压我一头，甚至觊觎我镇国公府的一切。告诉下去，往后太子殿下的邀约一概回绝，若是他敢亲自登门，就说我身体不适。是，小姐，奴婢记住了。萧景琰、沈玉嫣，你们想打我的主意，想算计镇国公府，那我便陪你们玩玩。只是你们要记住，贪心不足，终究会自食恶果。婉婉，我会让她只有太子妃的位分，但东宫真正掌权的人，一定是你。他口中的她，便是我那好妹妹沈玉嫣，一个从小跟在我身后，看似怯懦，实则满肚子算计的白眼狼。你是镇国公府的嫡女，自小由太傅教导，琴棋书画、管家理事样样精通。这偌大的东宫交由你打理，我才最放心。只是有一事，你若答应了，等你嫁入东宫后，玉嫣说她可以让你生下子嗣。我从未打算嫁入东宫，殿下请自重。好了，姑知你生气，许是觉得姑委屈了你，但姑说了，只要你答应这个条件，太子妃入宫3日后，姑便会迎娶你，封你为太子侧妃，你的地位绝对在其他妾室之上。条件，殿下到底想要什么？玉嫣是庶女，
你也知道镇国公府待庶女向来冷淡，她的嫁妆必定不多。若是就这么寒酸的入主东宫，定会被朝中官员的家雀耻笑，丢了姑的脸面。你是嫡女，更是镇国公府的掌上明珠，嫁妆丰厚，举世皆知。只要你把你的嫁妆过在她的名下，让她风风光光的抬进东宫，堵住那些人的嘴，姑便让你顺顺利利当上太子侧妃。日后东宫的钟馗全由你说了算。殿下说什么？让我把镇国公府给我备下的嫁妆过在沈玉嫣的名下？嫁妆是女子出嫁后安身立命的根本，是我镇国公府给我的底气。沈玉嫣敢打我嫁妆的主意，她萧景竟然还觉得理所当然。不过是借你的嫁妆撑个场面，你身为嫡姐，难道连这点度量都没有？姐姐，我虽是庶女，可也是镇国公府的女儿，身上流着父亲的血。我如今要成为太子妃，真的只是不想丢了国公府的脸面，更不想让太子殿下被天下人非议罢了。姐姐若是不愿给嫁妆，嫣儿宁可不嫁了。殿下的偏爱，臣女消受不起，简直不可理喻。姑这便让太子詹氏亲自到镇国公府传口谕，让国公府上下好生宽待太子妃，好好为她备嫁。玉嫣，我们走，姑绝不让你受半分委屈。爬得越高，摔得越惨。沈玉嫣，好好享受你最后的风光吧。太子口谕：镇国公府需好好筹备沈玉嫣之嫁妆，善待太子妃，莫要失了东宫体面。钦此。臣妇遵旨。哼。詹氏慢走。母亲，是太子怜惜嫣儿出身低微，怕嫣儿嫁入东宫被人欺负，才提出要国公府为我好好备嫁的。太子殿下说，让姐姐把她的嫁妆先过给我，这样我抬进东宫也有面子，不至于被人耻笑。姐姐是要当太子侧妃的，身份尊贵，嫁妆多少旁人也不敢非议。进了东宫，我们姐妹同心，嫁妆是我的还是姐姐的，不都是一样的吗？毕竟我虽是庶女，可也是父亲的女儿啊。难道父亲和母亲想让天下人耻笑，说镇国公府嫡庶不分，对庶女不公吗？罢了，你先下去，安心备嫁吧。此事我与你父亲商议。婉婉，真是委屈你了。你当真要当那什么太子侧妃吗？娘知道你向来心高气傲，怎么可能屈居人下？更何况是做侧妃，还要把你的嫁妆拱手让给那个狼心狗肺的丫头。母亲放心，婉婉绝不会嫁给太子，连太子妃我都不屑一顾，何况是受人轻贱的侧妃。那东宫于我而言不过是个吃人不吐骨头的牢笼，我怎会心甘情愿跳进去？其实之前皇后娘娘便找过我，暗示要封我为侧妃，我已经当面回绝了。只是皇后野心勃勃，一心想用这门亲事绑死镇国公府的势力，我怕她不会轻易死心。婉婉说得对，太子这般行事，显然是想利用府中女子，强行拉拢我镇国公府。我镇国公府世代忠良，只效忠陛下，绝不卷入夺嫡之争，否则必会引火烧身，万劫不复。老爷，那如今该如何是好？太子连口谕都下了，摆明了是来要挟咱们的。若要让镇国公府彻底摘出来，只有一个办法，将婉婉另许人家。趁宫中圣旨未下，必须尽快将你嫁出去，彻底断了太子和皇后的念想。哼！至于沈玉嫣，她既想要嫁入东宫，便由得她去。她野心勃勃，想去争去抢，日后成败，我们国公府概不负责。她既然要嫁妆，那便给她48台，不多不少，既不算苛待她庶女的身份，也不至于让她太过风光，更别想动我婉婉的嫁妆分毫。这便是我镇国公府的底气，有父亲和母亲在，这一世谁也别想再践踏我的人生。婉婉，3日之后，姑便会求父皇下旨封你为太子侧妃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把你的那份嫁妆过给玉嫣，到时候姑也定会给你一个风风光光的婚礼，绝不委屈了你。死到临头还不自知，萧景琰，
你真以为全天下皆是你手中的棋子？去看看太子妃的嫁妆备得如何了，务必要让全京城的人都看看孤的东宫是何等气派。镇国公，你这是要当众打孤的脸吗？如今她出嫁，臣为她备下48台嫁妆，自认已对她不薄，既没有委屈她，也符合礼制。若是殿下觉得不妥，臣也无能为力。好戏才刚刚开场呢，沈玉烟，你最在意的颜面，今日我就让你彻底粉碎。镇国公教女有方啊，府上千金能一跃成为太子妃，真是羡煞旁人，恭喜恭喜！是啊是啊，沈家双叔皆是绝色，如今太子妃更是福泽深厚，国公爷好福气啊！好，林烈兄弟，当年你战死沙场，我念及同袍之心，收养你的姨父女，可他如今贪慕虚荣，甚至妄图算计我的嫡女。今日我沈毅绝不能再留情面。诸位宾客，今日是玉烟嫁入东宫的日子，本该只谈喜庆，可有些事老夫憋了10几年，今日若再不说明，不仅对逝者不公。沈玉烟并非老夫的亲生女儿。什么？不是亲生的？堂堂镇国公府的庶女，居然是个外人，这也太荒唐了！不是亲生，那姑费尽心思娶她，岂不是成了全天下最大的笑柄？姑要的兵权呢？镇国公府的支持呢？胡说！爹爹，你怎么能说我不是你的女儿？你一定是在骗我，对不对？就因为我在围猎场上射中了白虎，抢了婉婉的太子妃之位，所以你就偏心婉婉，连我这个女儿都不认了吗？大家都听听，都看看，这就是镇国公夫妇对待自己女儿的态度。就因为我是庶女，就因为我比婉婉优秀，抢了她的风头，父亲就偏心的连血肉亲情都不顾了。今日可是我的大婚之日，他当众揭穿我的身世，让我颜面尽失，难道他就不怕别人嘲讽镇国公府待嫡庶不恭、薄情寡义吗？这也太狠心了吧！虽说是庶女，好歹也养了10几年，今日可是嫁入东宫的大喜之日啊！是啊，这太子妃可是镇国公府的荣耀，日后成了皇后，家族也跟着沾光，何必在这个节骨眼上断了情分？你们懂什么？若不是另有隐情，岂会这般场合做出如此决绝之事？我看此事必有蹊跷。国公爷，这是何意？今日是姑与玉烟的大婚之日，你当众揭穿她的身世，说她并非你的亲生女儿，这是在打姑的脸吗？你是在嘲讽姑堂堂大靖太子，居然娶了一个身份不明的孤女吗？太子殿下息怒，臣并非有意要打殿下的脸，更无嘲讽之意。相反，臣心中深感欣慰。玉烟乃是臣的同袍林烈的姨父女，当年林烈与臣一同在边关征战，为了守护大靖的疆土，战死沙场，为国捐躯。他死后留下怀有身孕的妻子，生下玉烟后，其母便弃女而去。臣念及同袍之情，不忍玉烟沦为孤儿，便将她抱回府中抚养，对外谎称姨娘所生，只怕她知晓身世后心生自卑，难以立足。如今玉烟要嫁入东宫，臣觉得总该让她知晓自己的身世，让她祭拜生父。林烈为国捐躯，忠君爱国，难道不值得玉烟叫他一声父亲吗？难道不值得我们所有人尊敬吗？若太子殿下不信，在场多位同袍均可作证。太子殿下，国公爷所言句句属实，当年烈兄弟的抚养从未亏待，这份情谊我等均可作证。殿下，如今臣已将玉烟的身世说明，今日臣便将玉烟交到殿下手中，还望殿下日后能好好待她。只怕今日之事过后，大家会说我们镇国公府是攀龙附凤之流。如今玉烟已然出嫁，便与我们镇国公府再无半点干系，往后她在东宫的荣辱得失，皆与沈家无关。太子妃，老身祝你和太子鸾凤和鸣，在东宫步步高升。不，这不可能！我是镇国公府的女儿，我是未来的皇后，你们不能抛弃我！镇国公府居然与他划清了界限，姑费尽心机，不惜得罪沈毅，结果娶的竟是个无依无靠的孤女。这要是传出去，姑岂不是成了全天下的笑柄？殿下这是做什么？婉婉，你也知道此事，对不对？你早就知道玉烟不是镇国公的亲生女儿，你为何不告诉姑？
你若早告诉姑，姑何至于闹到今日这地步？何至于让姑沦为所有人的笑柄？你是在看姑的笑话吗？可长姐是庶女还是嫡女，是否是沈家的亲生女儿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这并不耽误太子殿下喜欢她呀。太子殿下，您口口声声说喜欢长姐，为了她不惜当众让我难堪，难道您喜欢的不是她这个人？原来殿下喜欢的只是她镇公府女儿的身份吗？若是这样，那殿下对长姐的喜欢未免也太过廉价了些。婉婉，你需要巧言令色。姑知道你一直怨恨玉烟抢走了你的太子妃之位，所以你才故意隐瞒此事，看着姑出手，对不对？你这个心思深沉的毒妇！国公爷，国夫人，姑与母后已然商议过，姑要娶婉婉为侧妃。婉婉，你与姑青梅竹马，情投意合。当年若不是玉烟设计陷害，你本就该是姑的太子妃。恶心！如今姑决定，3日后便会有圣旨下到镇国公府，册封婉婉为太子侧妃。到时候，姑会以正妃之礼将你娶入东宫。太子慎言，婉婉从未答应过要做你的侧妃，也从未想过要入东宫。婉婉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这是圣旨，3日后圣旨便会下达，难不成你要抗旨不成？抗旨的后果你承担得起吗？你就不怕连累整个镇国公府吗？太子殿下，我已有婚约在身，早已心有所属，一女岂能二嫁？太子殿下这般做法，不是强人所难吗？婚约？你何来的婚约？婉婉，你如今也学会撒谎了吗？镇国公府从未对外宣布过你有婚约，你分明是想以此为借口拒绝嫁入东宫。你以为姑会相信吗？姑劝你不要再固执己见，若是你执意拒绝，抗旨不遵，不仅你自身难保，整个镇国公府都会受到牵连，到时候你就是沈家的罪人。太子殿下，我所言句句属实，绝无半字虚言。我的婚约，父母早已应允，只是一直未曾对外宣布罢了。父母应允？你倒是说说，是哪家不知死活的公子敢跟姑抢女人？姑今日倒要看看谁敢娶你！报！骠骑将军萧林州携120台聘礼登门求娶婉婉小姐。太子殿下刚刚在问是谁敢娶婉婉。萧林州，你一个武将竟敢坏姑的好事！你可知姑3日后便要下旨封婉婉为侧妃？你这是要抗旨吗？圣旨未下，何来抗旨？我与婉婉早已定下婚约，今日特来下聘，120台聘礼就在门外。太子殿下若是有兴致，大可出去清点1、2。婉婉是我萧林州未过门的妻子，太子殿下若再敢对她出言不逊，或是以权势相逼，就别怪萧某手中的剑不认人。凑巧，萧林州，你敢说不是你与镇国公串通好的？你早不来晚不来，偏偏在姑迎亲的时候带这么多人闯进来，你分明就是故意折辱姑！殿下息怒，臣与婉婉交换庚帖，定下婚书，皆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。谁不知沈大小姐是上京明珠，臣也是费尽心思才求得国公爷点头。倒是殿下今日不是来迎娶太子妃的吗？怎么，您的新娘子晾在一边，您反倒对臣的未婚妻纠缠不休？这传出去，沈婉婉，原来如此，你为了她连姑的侧妃都不肯做，你是不是早就与她有了私情？你故意找她来羞辱姑，是不是？太子殿下，请你自重。太子殿下，请慎言，臣与婉婉相识数载，发乎情，止乎礼，清清白白。就因为婉婉不愿做你的侧妃，不愿沦为东宫博弈的棋子，你便要当众毁她清誉。殿下身为国之储君，不念江山社稷，反倒在此信口雌黄，污蔑良家女子，这便是皇家的规矩，这便是储君的体统。你竟敢教训姑！萧景琰，你虚伪的面具终于戴不住了，失去了镇国公府的依仗，你不过是个无能狂怒的废物。太子殿下，吉时快过了，若是再耽搁，误了拜堂的时辰，皇上和皇后娘娘怪罪下来，微臣担待不起啊！好得很，镇国公萧林州，你们今日赐予姑的耻辱，姑来日必100倍奉还。回宫！殿下，
哎呦，这就是新太子妃，怎么连盖头都没盖，哭得像个丧门星？听说了吗？这哪是什么国公府嫡女，分明是个出身低微的野种。你瞧那点可怜的嫁妆，还不如人家骠骑将军聘礼的一个零头呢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这一切原本都该是我的。沈婉婉，我绝不会放过你！你今日这般行事，可是把太子得罪死了。得罪便得罪了，我的刀向来只斩豺狼，我的女人谁也别想欺负半分。前世我在这场大婚中走向地狱，今生我亲手将他们送上了绝路。太子妃娘娘，殿下在御书房与谋聊议事，说是政务繁忙，今夜就歇在书房，不过来了。您自己宽衣歇息吧，别在这儿死等着了。为什么？萧景琰，你骗我！你说过一生一世只爱我一人的，你说过要让我做全天下最尊贵的女人。夜深路重，婉婉，早些进去歇息吧。明日一早，我便进宫请旨，将我们的婚期定在下月初8，绝不让你受半点委屈。你今日这般冲动，为了我，在大庭广众之下彻底得罪了皇后与太子，日后在朝中必定是步步荆棘，危机四伏。你真的不后悔吗？我萧林州半生戎马，刀头舔血，从不知惧怕二字。这上京城的风云再诡谲，我也定能用我手中的刀护你一世周全。婉婉，你只需信我。前世的东宫是一座坟墓，埋葬了我的天真与性命。今生我不仅逃离了那片深渊，还找到了真正属于我的光。萧景琰、沈玉嫣，你们的报应才刚刚开始。嫣儿，别哭了，是姑不好，姑来晚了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殿下，你昨天去哪里了？你是不是不喜欢嫣儿？是不是觉得嫣儿出身民间，配不上你这个太子？傻丫头，怎么会呢？姑若是不喜欢你，怎会力排众议，顶着满朝文武的压力娶你做正妃？昨夜江南送来急报，当地突发疫病，死伤无数，情况万分危急。孤身为储君，必须连夜与幕僚商议防疫之法。原来如此，殿下，事情严重吗？会不会有许多无辜百姓丢了性命？情况不容乐观，但父皇已准了姑的奏请，药材与粮食即刻运往江南。嫣儿，你是姑的妻子，是东宫正妃，往后姑有许多国事要操劳，需要你在身后默默支持，体谅姑，这才是正妃该有的气度，明白吗？殿下，嫣儿明白了，往后不管殿下做什么，嫣儿都站在殿下身后，绝不拖后腿。这才是姑的好嫣儿。快梳洗打扮，一会儿还要进宫给父皇母后请安，这可不能耽误。我无父无母，毫无根基，帝后真的会接纳我吗？别怕，有姑在，父皇母后都是明理之人，不会为难你的。儿臣参见母后，母后圣安。儿媳参见母后，母后圣安。起来吧，太子妃刚入东宫，还不熟规矩，不必多礼。太子妃生的真是标致，难怪太子如此倾心。谢母后夸奖，儿媳愧不敢当。太子妃，来认认人。这位是平西将军嫡女顾如生，参见太子殿下、太子妃娘娘。这位是哀家的内侄女文远侯府嫡女柳玉儿，参见太子殿下、太子妃娘娘。二位小姐免礼。二位小姐请坐。太子妃，你既已入主东宫，便该事事以太子为重。储君子嗣绵延，乃头等国事。你刚入东宫，身子还弱，哀家想着是时候为太子选几位侧妃，开枝散叶了。7日后在御花园办簪花宴，太子妃由你亲自操办，务必为太子选出心悦之人，你可明白？母后，臣妾明白，只是按祖宗规矩，
太子妃入主东宫3个月内是不许纳侧妃的。切，太子妃娘娘，你说的规矩是定给那些名门嫡女的太子妃的。历代太子妃谁不是家世显赫？可你呢，连个庶女都算不上，一个不知哪儿冒出来的民间孤女，无父无母，能捞个太子妃之位已是祖坟冒青烟了。难不成你还妄想独霸东宫，让太子只宠你一人？你难道不知太子乃未来天子，东宫长子必须有强大的母族做靠山，方能稳固江山社稷。你一个出身卑微的女人，就算生了孩子，也绝无资格成为东宫长子。我费尽心机才爬到这个位置，凭什么没有资格？玉儿，不得无礼！本来就是实话嘛。玉儿年纪小，性子骄纵，太子妃莫往心里去。不过哀家也是为了太子与东宫的未来，还望太子妃体谅。臣妾不敢，臣妾明白母后苦心。7日后的簪花宴，臣妾定会用心操办。这才是正妃的做派。如生、玉儿，7日后你们也来，让太子妃好好挑挑。谢皇后娘娘恩典。殿下，柳玉儿说的可是真的？东宫长子真的一定要由高门嫡女所生吗？我就真的没有资格生下你的长子吗？别听他们胡说，生不生得出长子不重要，你只要知道姑心里是有你的，这就够了。不够！你是姑见过最美的女子，姑怎么舍得让你受苦变丑？这孩子让别人生也一样，他们生下孩子一样要叫你一声母亲，你依然是高高在上的太子妃。婉婉，今日太子选侧妃，切记谨言慎行，莫要给咱们家惹是非。母亲放心，女儿只当是来看戏的。哎呦，妹妹，好久不见！没想到这种场合你也有脸来。妹妹可是郑国公府的嫡女啊，身份尊贵又如何？你见了我，照样得跪拜行礼。可现在呢，我站在了最高处，而你只能匍匐在我脚下。我听说妹妹向来眼光好，这御花园花开的正艳，不如就由妹妹去替本宫摘几朵最美的花，为本宫簪花吧。是，太子妃娘娘。蠢货，刚当上太子妃就敢当众开罪2大军头。各位千金，干站着未免沉闷。御花园的花如此娇艳，不如大家都去园子里摘些喜欢的花来。今日谁摘的花最美，本宫重重有赏。你们听说了没？太子殿下私下放话了，不过必须是咱们自己。可不是嘛，沈玉英算什么东西？就算她好命生了儿子，将来太子登基，这花落谁家也没资格长子。好啊，原来你们全都在看我的笑话，都在觊觎我的后位。殿下，你看，你听听他们都在背后怎么非议燕儿的。他们嘲讽我出身卑微，说我不配做太子妃，甚至说我的孩子不配做东宫长子。虎妹子，萧景琰、沈玉嫣，你们的这出戏真是越来越精彩了。狗咬狗的戏码才刚刚开始。顾小姐、柳小姐，快快免礼。来人，赐侧妃信物。谢殿下恩典。臣女定当尽心侍奉殿下，为东宫开枝散叶。选妃不过是你失去我郑国公府后拉拢权贵的戏码罢了。沈玉嫣看着别人分享你的男人，这就是你费尽心思抢来的福气。国公夫人免礼，孤有话要与沈小姐说，劳烦夫人稍等片刻。这是殿下。婉婉，你也来了，你看着孤选妃，心里是不是后悔了？殿下说笑了，我陪母亲赴宴，不过是凑个热闹。殿下今日抱得美人归，何来后悔？我不明白，明明我们的婚事可以水到渠成，为何你要变卦？若你现在回心转意，我便求母后封你为侧妃，地位在他们之上。你为何宁可嫁给萧灵州那个冷面寡言的武夫，也不愿做我的侧妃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虚荣肤浅了？殿下选妃是天意，我既已嫁给萧灵州，便是他的妻子，绝无他念。只是殿下，我有一事不明，那日围场狩猎那只白狐，真的是沈玉嫣亲手射杀的吗？自然是嫣儿亲手猎得，众人都看在眼里，你为何有此疑问？
殿下怕是忘了，沈玉烟自小娇生惯养，连弓都拿不稳。她的剑术能在一群武将面前射中敏捷的白狐。殿下这般维护她，莫不是为爱盲了眼，连这么明显的破绽都看不出？殿下，顾侧妃和柳侧妃今日仗着母家势力，当众给臣妾难堪。殿下说过要永远护着臣妾的，您可要为臣妾做主啊！太子妃要大度，容得下东宫众人。姑前朝政务繁多，你莫要再无理取闹了。殿下，连弓都拿不稳，他的剑术能射中敏捷的白狐。去查，把秋烈给沈玉音当差的侍卫，给我抓回来严审。属下遵命。太子殿下饶命！小的全都找。那日群芳宴狩猎，根本不是沈小姐射杀的白狐，是沈小姐给了100两银子，让小的替她射杀的白狐。那支刻着沈字的剑是小的放的。100两银子，你当姑是3岁小儿，这等欺君罔上的死罪，100两就能让你卖命？小的原在镇国公府当差，爱慕沈小姐许久。她说只要帮她争得殿下好感，日后便将我调入东宫当差。小的一时糊涂啊！好一个沈玉烟，竟敢拿姑当傻子耍！那白狐本是婉婉的猎物，是沈玉烟用诡计夺走了白狐，更夺走了姑与镇国公府联姻的机会。传姑的命令，把沈玉烟给姑带过来。遵命。殿下，不是这样的，是这侍卫胡说八道，污蔑臣妾，臣妾没有骗你。姑什么都还没问，你就说与他无关，你怎么知道姑要问什么？殿下，臣妾真的没有，求殿下相信臣妾。相信你？你用诡计夺走婉婉的猎物，你欺君罔上，你害姑失去了镇国公府的护乘，害姑在朝中处处受制。姑真是瞎了眼，被你这虚假的温柔蒙蔽。殿下，臣妾只是太爱殿下了，才出此下策。您说过，等大权在握，一定会封臣妾为皇后的。殿下，你不能说话不算数啊！长相厮守，封你为皇后，你也不看看你自己是个什么东西，没有家世背景，没有任何助力，只会娇柔做作。你根本不配站在姑的身边，更不配做未来的皇后。来人，拖下去，禁足内院。没有姑的命令，至死不得踏出半步。殿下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！你说过要让我做皇后的，你说过的。婉婉，你那天看着姑的眼神，早就看透了一切，对不对？姑为了一个废物，亲手推开了天下最大的助力，姑到底做了什么蠢事？我的老天爷，整整128台聘礼，比之前太子娶侧妃还多出数倍啊！是啊，这也太阔气了。镇国公府好大的排场，骠骑将军手握重兵，对沈家大小姐那是真重视，这才是真风光。好啊！岳父大人放心，小婿在此立誓，此生必以性命护婉婉周全，绝不让她受半点委屈。爹没看错人。萧将军是个顶天立地的男儿，值得托付终身。去吧。婉婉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的妻子。我萧灵州在此立誓，此生此世绝不负你。若违此事，天诛地灭。父亲言重了，婉婉信你。殿下，骠骑将军府今夜大婚，皇上还特意赏了极品玉如意。滚！都给我滚出去！完了，全完！没有了镇国公府的兵权，姑拿什么去争天下？姑费尽心机却娶了一个废物，姑才是那个全天下最大的笑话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骠骑将军萧灵州之妻沈氏温婉贤淑，端庄知礼，特封为2品诰命夫人，以示恩宠。钦此。臣妇接旨，谢主隆恩。这一世，我以2品诰命之身，堂堂正正站在阳光之下，
恭喜萧将军，恭喜诰命夫人，真是一门双杰，羡煞旁人。多谢诸位大人。诸位，内子身子娇贵，还请移步偏厅用茶。父皇，儿臣以为江南道近日水患初平，正是百废待兴之际。儿臣举荐户部郎中赵敬出任江南巡抚，主持赈灾事宜。臣反对。赵敬此人虽在户部任职，但屡有徇私之疑。太子殿下举荐此人，莫不是想在江南道安插自己的亲信？郑国公，你血口喷人！江南水患不仅关乎民生，更关乎当地驻军的粮饷调度。军机重地，非储君一事。萧林州，你敢拿军务压本宫？够了！太子当以社稷为重，以民生为念，而不是终日想着结党营私。若再如此急功近利，这东宫之位，朕不介意另择贤能。儿臣知罪。镇国公府，你们竟敢如此绝情！我当初真是瞎了眼。白狐是我的，太子妃也是我的。是我，是你害我！你凭什么当诰命夫人？我才是太子妃！殿下，放我出去！我是玉燕啊！侧妃娘娘，东西买到了，这是从宫外最隐秘的药铺弄来的猛药，倒进去。这分量控制的极好，那顾如生只要喝上几天，这辈子都别想怀上殿下的骨肉。东宫的长子必须由我生出来。等我生下长子，日后太子登基，你就是长氏姑姑。端去给顾侧妃吧。老奴明白。娘娘，侧妃娘娘，顾侧妃已经有了1个月的身孕啊！那太医快救救小皇孙啊！药性猛烈，保不住了。我的孩子，来人，跟我来。顾如生，你疯了吗？你敢砸我的院子！你要干什么？皇后是我姑母。那又如何？你我平起平坐。你以为我会怕你们柳家？按住他！放开我！皇后救我！完了，全完了！一碗红花绝了你的皇后梦。我们走。陛下，顾家女害臣的女儿灌下整整1碗红花呀，毁了柳家的希望。求陛下严惩顾家，为臣女做主。放屁！明明是你女儿下药在先，你女儿行凶狠毒，简直是毒妇！是你教女无方！你混账东西，都给朕闭嘴！陛下，太子殿下纵容柳氏，致使东宫内危不宁，太子难辞其咎。臣恳请陛下做主，让臣女离开东宫。臣愿以死谢罪，也不愿女儿在那虎狼之窝多待1日。荒唐，简直荒唐！景琰，你看看你做的这些事，后院鸡犬不宁，你让朕怎么放心把江山交给你？父皇息怒，儿臣知罪，儿臣一定严加管教。滚！为什么会这样？郑国公弃我而去，东宫大乱，父皇厌我。不，我不会输的。我是太子，我是储君。崇明13年，江南苏州府经手人是江南巡抚赵敬，赃银藏在城外寒山寺的枯井中，账目做平的手段是利用了粮仓空号。这些绝密之事，你是如何知道的？你信我吗？信。你是我的妻子，你说的话，我1个字都不怀疑。好个太子，竟敢拿江南百姓的救命钱中饱私囊！岳父大人，不仅如此，我派人暗中查探，发现柳家仗着皇后庇护，在京城周边大肆圈占良田。有百姓进京告状，半路被柳家打手拦截。太子为了包庇柳家，连押了3名御史的弹劾折子，只是草菅人命，国之蠹虫。将军，寒山寺枯井查探确有其事，
里面藏有白银50万两。好，证据确凿。林州，明日早朝，你我联手将这些铁证呈于御前。是时候让太子付出代价了。还在看？看完了。婉婉，你说的对，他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贪婪。这些罪证、血书手印，足以让太子万劫不复。明日一早，我会将他们亲手交于岳父。也是时候让这笔债彻底清算。臣有本启奏。镇国公，今日何事启奏？逆子，简直是畜生！来人，传太子即刻上殿！放肆！顾氏太子，你们敢动顾？父皇，儿臣做错了什么？你这逆子！身为储君，不体恤民情，竟敢贪墨赈灾银两，置千万百姓生死于不顾！你勾结柳家，你让朕如何向天下交代？父皇，不是的，那些银子不是儿臣。传朕旨意，夺太子封号，贬为庶民，流放永州，无诏，永世不得回京。父皇饶命啊！奉旨，废太子一干女传，即刻押送出京，随行流放。别过来！我是太子妃，我是未来的皇后，谁敢碰我，我要诛你们九族！还当自己是主子呢？带走。放开我！我是郑国公的女儿，我姐姐是骠骑将军夫人，她会救我的，姐姐救我！奸贼！奸贼！快走！别磨蹭！我的荣华富贵全没了。终于离开这个吃人的地方。给我拿水来！我要喝燕窝！我要丹凤冠！呸！什么狗屁太子妃，贪官污吏，活该落得这般下场。听说他连亲生爹娘都不认，那这种白眼狼现在被流放也是报应。快走！紧不紧张？有将军在，婉婉什么都不怕。是沈婉婉。看什么看？都快点！我选了沈玉烟，失去了一切。我本来可以拥有全天下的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觉得今天的阳光真好。那时候我想，若能娶到这样的女子，该是何等幸事。夫人，小心脚下。今日大典过后，奴婢便要改口称您一品诰命夫人了。上一世我死在冰冷的冷宫里，至死都没有等来萧景远的一点真心。这一世，老天给了我重来的机会，我终于堂堂正正地站在这黄泉之巅。宣骠骑将军夫人沈氏入殿。臣妇沈氏叩谢皇上、皇后娘娘圣恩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骠骑将军萧林州战功卓著，沈氏温良敦厚，出身名门，今特加恩册封为一品诰命夫人，赐赤金印绶，钦此。婉婉，起来吧。你与林州成亲不过月多，他便立下不世之功，
却将功劳尽数让于你，求皇上为你册封诰命。这份情谊世间难得啊！臣妇谢娘娘恩典。婉婉，你嫁入将军府，往后东宫那些糟心事，你便不用再挂念了。娘娘费心了，臣妇明白。景砚那孩子，本宫从小看着长大，没想到他竟胆大包天，贪墨赈灾款。上一世镇国公府替他兜底，这一世他只能自食恶果。听说将军府后院的海棠花开了，林州那闷葫芦对你可还体贴？回娘娘，将军待臣妇极好，他虽不善言辞，但万事皆以臣妇为先。爹爹，娘亲，抓蝴蝶！好，爹爹带你飞上去抓。起风了，别着凉。林州，我有没有跟你说过，能嫁给你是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？我亦如此。婉婉，余生漫长，我定护你们母子一世长安。林州那孩子就是性子太冷，不大爱说话。本宫原还担心他粗手笨脚不会疼人，如今听你这么说，倒是个体贴的。娘娘说的是，将军待臣妾极好。萧灵州确实体贴，只是他的体贴从不挂在嘴上。太后也念叨你呢，说在寿康宫闷得慌，你往后无事便多进宫陪他老人家说说话。臣妾遵旨。回来了。看，这是今日得的赏赐。今日在宫里，皇后留我用膳了，她还特意问你喜欢吃什么。你怎么答的？我说你不喜欢吃辣，皇后便笑了。皇后让我以后常进宫陪她说话，说是宫里闷得慌。随你，只是别太累。这便是默许我可以找借口推辞召见，不必事事应承。这个人啊，从来不把关心挂在嘴上，却处处替我想着，给我最大的底气。夫人，今日管家来回话，说库房里那匹太后赏的云锦被虫蛀了一小块，问要不要扔了。严重吗？不严重，就指甲盖那么大，扔了怪可惜的。奴婢寻思着，不如裁下来给将军做个香囊也好。你看着办就好。还有别的事吗？旁的倒没什么，只是废太子那边传来消息了。听说车队刚出京城百里，那位沈氏便病倒了，整夜说着胡话。押送的官兵根本不肯请大夫，只说熬得过便熬，熬不过便算了。知道了，往后不必再传他们的消息了。是，奴婢明白了。水，给我一点水，殿下，求求你，让官差大哥停一停吧，我真的走不动了。滚开！你还敢来拖累姑？这就是我费尽心机抢来的男人，这就是我偷来的荣华富贵，报应，都是报应啊！夜深了，怎么还不歇息？再想一些陈年旧事。陈年旧事有什么好想的？你的以后都在我这儿。睡不着？在想事情。想什么？林州，你信命吗？不信。为何？若是信命，我早在战场上死了不知道多少回了。那一年，我带着3000骑兵深入敌后，被5万敌军围困了3天3夜，所有人都说这次必死无疑。可我不信命，我带着他们硬生生杀出了一条血路，活着回来了。后来我想，我那些年的命运，大概是为了能活着回来，遇见你。这是萧灵州说过最动听的话了。这一世，我不要再被那些陈年旧怨困住，我要好好的活着，为自己，也为眼前这个不善言辞却满心都是我的男人活着。
我！你们带我去哪儿？我可是当朝太子妃！配什么太子妃？拖走！女儿！孩子，姑有为自己，也为眼前这个不善言辞却满心都是我的男人活着。放开我！你们带我去哪儿？我可是当朝太子妃！配什么太子妃？拖走！女儿！孩子，姑有天下，给姑吃。哎呦喂，祖父的乖孙女儿，快来到外祖父这儿来，来，外祖父给你带了最好吃的桂花糖。岳父大人，糖吃多了坏牙，婉婉说了，今日不许他吃甜的。臭小子，老子抱自己孙女你也要抢？你那是拿国公爷的话当耳旁风吗？快放下来！不放，有本事你来抢！臭小子！没有冷宫，没有背叛，只有这一树开得正盛的海棠和满院的欢声笑语。这一生再不回头。